好，现在我们来学习一下 Spring 2.5 加 Hibernate 3加 Struts 2它的整合开发。那么Spring 和 Hibernate 的架文件呢，前面在集成这个 Spring 加 Hibernate 加 Struts 1的时候呢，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啊。那么大家可以把这些架文件呢拷贝到项目的构建路线底下。那么这个集成呢，我们也要遵守什么？分布集成，对不对？先集成哪两块啊 ？Spring 跟 Hibernate， 对不对？我们验证通过之后，我们再集成这个Struts 2啊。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建一个SSH2这个项目。那么这个代表是Struts 2啊。好，然后呢，我们点完成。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编译的级别呢改回来，改成5.0的。这里我们选用的是 UTF-8啊。然后呢，我们把 Spring 和 Hibernate 的架文件呢先拷进来。那么 Hibernate 的架文件呢，我们把它全都拷过来啊。实际上这个架文件就包含了 Hibernate 关于 JPA 实现的一些架文件当然无所谓了，我们直接把它拷进来就 OK 了。然后呢，我们再把 Spring 的是要用到的一些架文件呢再拷进来。因为这个时候呢，我们并不打算跟Struts 1集成，所以这个架文件呢，我们可以不拷进来啊。好，我们点粘贴。好，这个时候呢，我们Spring 加 Hibernate 的架文件呢已经全部搞定了。我们呢从前面的应用拷贝一个配置模板回来。那么这里面的信息呢基本上我们都不用做太大范围的修改。我们把这两个 bit 去掉它。那么这时候呢，我们也要配置一下这个 person do person 这个 CD bit 它的影射配置文件那么我们直接从原来的项目中拷过来就 OK 了啊。那么包括这个业务并呢，我们都拷过来我们就不再编写了。好，因为这边呢，我们也用到了这个二阶缓存 Hibernate 的二阶缓存，然后呢，我们把这个二阶缓存呢也拷过来。好，这时候大家看了，那么这个业务并里面呢，这个方法呢都没有做任何改动那么还有就是这个实现类，我们代码呢也不用做任何改动。那么刚才有同学问什么呢？他为什么不采用一个叫做 Hibernate template 这么一个这个类来进行操作呢？当然你们可以使用这个类进行操作但是这个类给我们提供的这个帮助并不是很大。为什么呢？我们通过这个 session 我们就完成这个天窗改查，代码量多吗？并不是很多，所以呢，我们没有必要使用它而且使用它的话，它对 Hibernate 做了一个封装使用起来呢，你们还要进行怎么样？还进行学习，对不对？所以说有这个有这个随着成本的花销而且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呢，也是很简单的，压根就没有必要用到它因为大家通过 session 进行操作应该是很熟了。好，那么这地方呢，主要是这个问题。那么这个 CD bin 呢，我们就这里面呢就是原来我们 CD bin 这边我们没有做任何修改。好，那么这个配置呢，我们就配置好了。
那么事务管理器呢，大家可以看到啊，我们呢采用的是 Hibernate 的这个事务管理器。那么它里面呢的一个属性呢是指定目前使用的这个 Session Factory。那么我们把这个对象呢给它注入进来。那么我们采用的是注解的方式啊来配置这个事务。那么单元配好之后，我们最好去通过单元测试去验证一下它。那么这单元测试用例呢，前面已经写好了，我们也不需要这个是手工写了啊。我们copy过来，然后呢，我们再把单元测试的这个jar文件呢导入进项目的构建路径底下。好，我们把输入库表把它删掉。那么根据我们的 Hibernate 里面的这一项配置啊，我们呢可以把这个元数据的定义呢，根据元数据的定义呢来生成这个数据库表。那么我们现在运行这个单元测试，运行这个保存方法。那么我们验证呢，首先验证 Spring 跟 Hibernate 的集成是否成功。那么第二点呢，验证这条记录添加是否成功。我们还缺一个什么数据库驱动没有把数据库驱动放进去好，这时候出错这是必然的我们呢再把数据库驱动放进去。OK， 我们再执行一下这个单元测试。好，成功了，对不对？绿条。我们看到这个表呢已经被生成了，我们看这期记录呢也已经插进去了那么也就代表我们的 Spring 加 Hibernate 的集成呢是成功了。那么这个集成成功之后呢，我们就是要做什么是要在 Web 应用里面呢来启动什么？来启动 Spring 这个也就是说来16化Spring 容器那么16化Spring 容器呢和之前集成是 JAR11 的时候是相同的。我们呢把这个配项拷过来。那么这个配项呢，就用于对 Spring 容器进行16化，那么也是通过这个 Listen 来16化的。好，那么第二步呢，我们该如何做呢？自然这个 Spring 加 Hibernate 集成成功了，我们现在要集成 Struct True 那么集成 Struct True 的时候，我们是要把 Struct True 的一些jar文件拷贝到项目的构建路径底下。那么 Struct True 我们是要哪一些jar文件呢？是这样的。我们呢使用到 Struct True Label 目录底下的所有的不带这个结尾的jar文件但是呢，除了什么例外除了 Spring 的这个插件例外那么好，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些jar文件拷贝进来。除了这些把这些 Parking 结尾的这些jar文件呢，把它一个个去掉，但这个别去掉好，那么我们把剩下的这些文件呢拷贝过去，这个文件也不用Spring 里面已经自带。好，我们拷贝一下，然后粘贴进来。那么这时候呢，需要的jar文件呢已经全部拷进来了。好，我们在 Web 应用中如何来启动、来使用这个 Struct True 呢？我们是通过一个什么 filter 来使用的，对不对？我们通过这个 filter 来使用 Struct True。好，大家看了我们通过这个来使用Struct True。
那么当我们这项配置好呢，我们是要配置一下 Struct 处的这个配置文件。那么默认的配置文件的名称叫什么 ？Struct， 对不对？那么把它放在什么路径底下？垒路径底下啊。我们这样一个 Struct 这么一个配置文件。然后这个配置文件呢，我们呢把里面的一些模板啊拷过来。好，大家可以看了啊。那么这些呢都是之前大家所学习的啊。那么第一项呢代表什么含义啊？这个是常量的配置。那么指定的是我们的 UTF-8 啊，这种以 UTF-8 这种字符之编码啊。那么相当于调用了 request 对象里面的这个方法。那么这个后缀呢是 just to 啊，它默认处理的后缀是什么后缀啊？点 action 对不对？我们这边把它改成什么了？点 do 这边呢是否浏览器缓存静态内容啊？这边在错的阶段啊，我们把它禁掉它。那么这一项呢判断这个 Struct 这个配置文件一旦修改之后呢，是否引起这个重载，对不对？就重新发布啊，这边也是 true。那么在开发阶段呢，我们都打开它。那么这一项呢是否这个主要是在开发模式里面使用啊，主要可以打印出更详细的一些错误信息。那么这一项呢，就使用的这个视图主题。那么我们一般使用这个 sample 就 OK 了。那么关键有一句啊，大家注意，这一句代表什么含义呢？这句就是我Struct 处跟 Spring 集成的一个比较关键配置啊。那么这句代码的意思是说，我们这个代表的意思是，这里面的 action 啊，这个类由谁负责创建啊？由 Spring 负责创建啊。再强调一下，这个常量配置的意思是 ，action 这个对象是由 Spring 来负责进行创建的，明白意思吧？由 Spring 来负责帮我们创建。好，这里面呢，我们定义了一个包定义了个包。那么这个包的名称呢是 person 那么方便我们后面继承使用的。那么它的命名空间呢，在这个以这个开头的这个路径啊，然后呢，它继承了这个默认的这个 Struct 这个包。好，那么我底下呢就可以定一些添删改查的一些操作了。那么这里面大家可以注意，我们这边呢定了一个全局的什么结果信息，对不对？然后这里面呢定了个 action， 那么 action 呢它的名称是这样。那么这边呢采用一个什么通配符的方式啊。那么你在这个通配符的地方输入了什么，那么这个方法的名，那么它就会执行这个类里面的这个通配符所指定的这个方法，对不对？那么采用这种方式啊。那么这个问题就代表这个通配符。好，后面呢定义了几项这个返回啊。那么现在我们呢要做的是列表，先做这个列表信息的显示。那么首先这个类大家有一定要注意的，这个类它不是它不是那个完整的那个这个 action 类啊。这个类是什么呢？是在 Spring 里面配置的这个 bin 的名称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呢我们配了一个 bin 在 Spring 里面，当然这个 bin 目前还不存在，等会我们创建出来。那么这个 bin 的名称呢是 person list。那么我们把这个 bin 的名称呢放在这个 class 的属性里面，作为一个属性值啊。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会根据这个名称到 Spring 容器里面去寻找这个 bin 了啊。
根据这个名称到 Spring 容器里面寻找这个 bin。首先我们把这两个 JSP 呢创建出来。那么这两个 JSP 呢，我们可以采用以前所写好的 JSP 我们把它拷过来。好，然后呢，我们把这里面呢改一改。首先是 person 列表，那么 person 列表我们这个时候呢就不使用这个了Start 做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标签 ，Start 这个标签。那么通过这个标签，我们就可以可以立变这个元素立变这元素。好，我们先把这一段呢把它清掉它。那么同样，这个 master 里面呢，我们也加入它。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将会打印出这个 action 里面的一个属性，这个属性呢是 master。等会呢我们可以创建这个 master 这个属性打印出 master 里面的值。好，目前我们两个 JSP 已经写完了，我们呢现在要建立这个 bin。那么这是一个普通 Java bin 那么我们按照刚才的要求，什么要求呢？在我们这边有一个 master 属性，我们呢添加这个 master 属性它是无创类型的。我们生成它的 get 和 set 方法。好，同样我们希望什么呢？这个返回的这个人员列表它采用一个 persons 也就是说一个列表采用一个列表来存放。那么在这个 action 里面呢，我们可以定一个列表。那么列表的元素呢是 person， 那么属性值呢是 persons， 我们也生成它的 get 和 set 方法。好，这时候我们可以把查询到的这个结果呢存放到这个 persons 这个属性里面去。所以在我们的 JSP 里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s 这个标签通过这个标签来立变那么这个值呢就是这个属性。然后呢，把当前立变到了这个元素当前立变到了这个元素，然后呢，取这个元素里面，也是 person 里面取 person 里面的 ID， 然后取它的 name， 换行。好，这样的话就 OK 了。我们现在集中精力呢放在这个地方。首先我们定一个方法，那么根据 Start 呢，它这个方法这个返回值呢是均类型的。那么这个方法呢，专门处理这个人员列表的处理人员列表。那么也就是说，从数据库里面获取到人员，所有人员，然后呢，把它返回到这个视图里面。
所以我们这边呢这样做，返回到这个 list 视图。那么这里面呢，因为我们这个病呢，目前呢已经交给了 Spring 管理，所以我们可以使用 Spring 里面的什么依赖注入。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右病呢注入进来了。那么注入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使用它了。我们取的所有 person， 然后我们把得到的 person 呢存放到这个属性里面去啊。好 ，OK。那么我们这边的列表显示呢啊。已经做完了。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开始运行我们的应用了啊。好，这个启动呢已经完成。我们现在呢就来访问我们的应用。那么我们这个路径是怎么样呢？首先是什么 ？person 匿名空间。那么接下来呢是 list， 不是 list， 这个什么？这个地方啊 ，action 下划线啊，然后再加 list 啊 ，action 下划线 list。那么这个 list 是代表什么呢？代表的是方法名，对不对 ？list 方法名啊。好，我们敲点度，我们观察一下现在数据库有没有数据啊？有一个小张。这个文件请求不到，我们看看这个路径是错了还是？我们看检查一下。哦，这个错了，对不对？我们这边错了啊。好，我们改完之后，它应该会自动重载了啊。怎么那么慢呢？现在重载了。然后我们再刷新一下。是显示出来了。那么这个是炸处跟这个 Spring Hibernator 呢，这个集成呢已经成功了啊。那么在这里面再给大家做一个添加的操作啊。那么 action 呢，我们添加的处理动作呢是这个啊。
首先选去添加界面。这个时候呢，才处理人员的添加。那么处理人员添加我们怎么样呢？好，我们先写好这个封闭，这个 form 表达。好，这里面呢，方法名称呢叫做 add， 就专门处理添加动作的这个方法 add。然后呢，它所在的命名空间呢是在哪个啊？所在命名空间是这个啊。好，接下来呢，我们再定一个字段。那么字段的名称，呢，我们该如何填写呢？我们是这样写的啊。我们打算在这里面采用一个 person 对象来专门去接收请求参数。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生成这个它的 get or set 方法，我打算采用它来接收这个请求参数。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在页面上我们该如何写呢 ？person 点什么 name， 那么点发送之后呢，让这个请求参数自动封装到这个 person 里面的这个 name 属性啊。好，我们呢进一个发送按钮。那么它就能够提交到这个方法里面去了啊。那么提交到这个方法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对它进行保存。直接对这个对象进行保存啊。那么这时候对象里面呢，它就会有一个 name 属性，这个 name 属性呢就会封装进了这个请求参数的值了啊。我们直接对它进行保存 ，OK。好，现在呢我们就来运行一下我们这个应用啊。当然我们这边还有配一个添加界面啊。这个添加界面是 add。我们停一下应用，然后对它重新运行。好，这个启动呢已经完成了。那么启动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测试。这里面呢，我们先显示添加界面 UI。我们还忘了一个添加完之后我们应该有个什么？应该有个提示啊。我们这边呢应该这样做。返回的页面呢是这个。我们再重新运行一下它。
啊，都要重部署啊。好，这个服务器呢已经启动成功了。我们呢再刷新一下这个界面。好，我们添加一个完了点提交。好，这时候呢选择添加成功，我们看数据库里面呢是否存在这条记录。完了，对不对？已经进去了啊。那么我们这里呢是Struts、True 跟 Spring 跟 Hibernate 呢的集成已经成功了。那么当然我们这边呢还可以使用什么呢？还可以加进一个功能，就是用来解决 Hibernate 的这个因session 被关闭导致的什么延迟加载例外啊这个问题。那么解决方案呢也是加一个什么 filter 啊，这个过滤器啊，就 filter 啊。然后我们把这个open setting view 这个 filter 加进去，我们就会解决这个问题的。好，那么我们的这个集成呢就介绍到这个地方了啊。